你想到阿嬷也会、嗯、真的有多少人在社会上打拼听到这一首歌半夜偷偷的哭啊。阿嬷你亲妈在哪里，我在叫你，你敢有听到我的人生跟我的成功，你敢有看到，我在叫你，你知道吗？阿嬷你亲妈过了好无，敢有人在甲你照顾，希望后世人阮搁会当来予你听，做你永远的孙仔，搁叫你一声阿嬷。鸡皮疙瘩我都掉好半地了。